您知道1949年的北京是什么样子的吗？接下来的这一段影像是1949年苏联摄影师用珍贵的彩色胶片拍下的真实场景。咱们先看看这一段航拍画面，那个时候还没有无人机，所以这一段画面是摄影师搭乘飞机把摄像机扛在肩上拍摄的。从空中看过去，北京城的古代建筑一览无余。在那个年代没有高楼大厦，紫禁城看上去依旧是那么的庄严和显眼。历经了600年的历史沧桑和战乱以后，这些皇宫建筑依然保存完好。这里曾是封建社会帝王的皇家禁地，普通百姓根本无法进入。而到了1949年，这里再也不是皇帝的私人禁地，大家可以光明正大地走进这座曾经神秘莫测的紫禁城。当然，门票是必须买的，就连末代皇帝溥仪也不例外。有人说溥仪回的并不是自己家，而是大明朝老朱的家。朋友们，您觉得溥仪参观故宫要买票合理吗？在这座高大的城门下，人来人往，好不热闹，街道干净整洁，人们走在街道两旁各自忙碌，一眼望去到处都是欣欣向荣的景象。北京护城河旁也站满了喜欢钓鱼的人。就在新中国成立前的半个世纪里，北京就一直处在动荡之中。在历经八国联军侵华、民国军阀混战以及小日子的强势入侵以后，大家终于可以享受这来之不易的和平。苏联摄影师乘坐汽车开始绕城拍摄。从画面来看，虽然马路并不是特别宽敞，但是交警爷爷们还是井井有条的在指挥交通。在当时，人力三轮车、自行车还有马车是最为普遍的交通工具。听老一辈人说，那时候家里如果能有辆自行车，那绝对是相当牛批的。集市上熙熙攘攘的人群也是络绎不绝，小商小贩可以在路边摆摊，也不知道那个时候有没有城管。这位年轻的老板拿着杆秤正在给顾客称重，那个时候应该没有8两秤吧。卖早餐的小哥给大妈递上刚炸好的油条，应该是正儿八经菜籽油炸出来的，吃起来肯定很香。另一位大妈正在挑选下午做饭用的食材，这些是小孩子的玩具，做工精美的大风车随风转动，其他小物件也是色彩鲜艳。这位吹糖人正将手中的麦芽糖吹成12生肖的形状，拿在手里惟妙惟肖。不过我小时候一般是不吃的，因为据说糖人的口味取决于老板上一顿吃的什么。这位小女孩奶奶看得特别入迷，久久不愿离去。这位太爷爷正在表演三节棍，从当时的录像片段来看，这位太爷爷身子骨那是真的棒，耍起三节棍来行云流水，可以看得出是真行家。可惜那个时候没有网络直播，要不然打赏绝对呼呼的。这位民间艺人正在表演拉洋片，这种传统的技艺有没有让大家想起公司开会时大屏幕上的 PPT 呢？在娱乐项目并不多的那个年代，这种表演也算是难能可贵了。这段画面是古老的北京城墙，可惜的是我们现在再也看不到了。城门之外，乘坐驴车的人们忙着运输各种物资进城，他们身穿棉袄，手握变速油门，好奇地看着苏联摄影师。没驴的只能手推独轮车，在进城前给自己换了一身好行头，以便自己在城里有点面子。在露天的餐馆，路人停下脚步，来上一碗热气腾腾的面条。因为路边摊的价格平易近人，生意也是非常的火爆。这位拉面的大爷因为常年赤膊上阵，身上的肌肉也是非常强健。说实话，这位拉面大爷的身板应该比一些健身博主要强得多了吧。等面条拉好以后，随即就被扔入滚烫的开水中。我觉得这个时候的拉面应该是真汤真原料，吃起来一定很带劲儿。不过在那个年代，由于物资匮乏，这种拉面里头应该没有什么肉，这一点作为优良的传统一直沿用至今。这两位看似从清朝穿越过来的，不过各位不要怀疑，他们穿的是满族办喜事的传统服饰。不过在面对苏联摄影师的时候，迷信的他们把摄影机当成了摄魄机，担心自己的魂魄会被机器吸走，赶紧用帽子挡住了自己的脸。不过我觉得那位小哥应该是嫌太阳晒，才用帽子挡住了脸。这段拍摄于1949年的纪录片，因为历史原因在当时并没有公开播放，
直到70年以后才被俄罗斯电视台的导演发现。这些彩色影像就好比时光机器，把我们重新带回到了那一段沧桑的岁月。